哎，熟了，哈哈。那啥，哇，露条腿儿。太香，一个太大了，吃不完。那啥，我先给哥姐介绍一下我们家海鲜的啊。那3包啊，大个无沙带黄扇贝肉，每包200克；2包大个头的章鱼须，每包半斤多；3包啊，脆口鱿鱼脖，每包400克；还有2包大个头冲王肉，每包半斤多；再放上2包无沙花甲肉，每一包的话也是半斤多的。那沙山哥姐，老弟再送上2只熬包肉，就是满满一大箱14包海鲜，加2个酒，还给你包邮。